OK Google， 请搜寻智慧碰撞对话未来15。按麦克风。OK Google， 请搜寻智慧碰撞对话未来 B15。人工智慧 AI 的，还有用在那个法官审判辅导、法官审判现场辅助呢。机器加那个荧幕显示那个那个人的脸呢，那个人是电脑设计出来的，机器人的脸。50个国家，超过80名国家大使，500名来自世界各地的资深的投资人技术爱好者，行业精英们出席按餐会。蔡教授、蔡老师、蔡博士也有参加呢，优秀。全球最顶级的全球科技精英政商巨头的世界对话。
汇聚全球政商学术界、科技界、政商学术科技界，探讨区块链、数字货币全球趋势。这么厉害！亚元欧元、亚元，原来参考欧元，然后有亚元亚洲各国间的区域性通用货币